你这个家里面有点干净啊，你这个烟头到处飘。哦呦，瓜子，哦呦。咱们什么主播呀？这样子，你输了给我换个晕色，灰色运动裤可以吗？我这是黑色这个裤，不会低俗啊，不会。我知道，滴水裤。啊？这个男人连灰色运动裤都没有，朋友们，他可能是没有点顶翘啊。看他洗衣机，洗衣机是什么？看洗衣机是吧？嗯。哦呦，刚离婚嘛，穿个不是洗衣机在哪呢？关键最新科技啊，妹妹啊，洗衣机啊，我去了啊！什么东西第一天传到人里面，第二天就可以随机挑选一双，这是洗衣机，高科技，无分啊，低碳环保啊，非常干净啊，妹妹。这是他最干净的一天，你这确实要婚词了，我说说，长得蛮帅的，给你拍照吧。哎，好的，拍的好的，昨天啊，妹妹。哎，我勒个豆！